大家好，咱们又到了逢百必更的时间。今天呢，内容呢还是有关于 AI 攻防啊，继续咱们上一次的这个小木小飞挂二尖高夹的变化。呃，上一次呢，咱们主要讲的是这个礼节的内容。今天呢，呃，咱们换成了上海帮啊，上海帮的内容。这个书的题目就是叫《龙战于野》，是这个青衣呀、啊。 青易研究会其实内容多多少少有些重复，但是呢，有一些变化是，呃是这个李杰没有介绍到的。那么上一次我把这个内容重复了一遍以后啊，我到实战当中我也去下，呃，感觉在奇杆组呢，他们也都是含含糊糊啊，也不并不是如何如何，所以我基本没吃亏，呃，多多少少还占点便宜。但是有一个变化就是这个扭十字啊，我走的不对。 我走的是老式的下法，那个是不行。咱们看看他这里有没有介绍啊？好像是没有，他只有挡。那咱们现在就看一看这个挡。关于挡呢，他也叙述了一下，就是以前有这个这个啊，这个咱们就不做解释了啊，不是重点。咱们先看这里，这里呢，首先就是白棋搬，这是基本型儿。 基本上都是光知道个基本型儿，这个这野狐七啊，基本都是这样。所以我始终是这样一个观点，我没觉得野狐七能比新浪七高，都差不多实际上、嗯。呃，这里面要说的是，他题目叫“独助敌住我忧”啊，呃，说这个白棋下着棋走这儿，叫什么呢？坚壁清野。你看这词儿还用的都挺那什么。他走这个，然后他走这个，这样下。 说此时呢，按兵不动有失有失机之险，这个现在肯定没很少见了。这么下，那让对方拖到这儿。呃，上一次咱们可能讲李杰那个时候，我印象中好像也介绍过类似的是吧？拖到这儿以后，白棋搬，这样，再来夹。但这个次序好像跟李杰的是没有的，李杰那里是没有这个变化。 再这样，再这样，如果像这样的话呢？这个这乱套了，这个白棋不行的啊。呃所以呢，当对方扭断的时候啊，这个白棋选择长，可是选择长呢，对方也加，这一加呀，依然是不行这一加还是不妙，所以这个棋要怎么办？ 呃、嗯，就是当他拖的时候啊，先压行不行？这都是他给出的变化啊，实际上都不怎么样。那他再来腾挪，说这个结果呢？ 也是黑棋好啊、嗯。回到基本型那那基本上呢，就是这个跳，嗯，或者是这个。其实我实战当中百分之百的我都下了这个，我没下过跳。这个跳应该说不是，结论是不是很好啊？这个尖一手棋，这个尖一手棋呢？ 嗯，比较诡异啊！这个专门应该是对付这个跳的。那咱看一看，这里断一个。他解说的比较繁复，他不像那个李杰呀、啊，简单明了。但是呢，就有李杰的这个书，毕竟有点老了，他有有一点就像比如肩这个变化，他没有。变成这样。 这个结果如何呢？是大体相当，大体相当一个局面。嗯，其实我觉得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还可以吧。白棋其实因为自打有了这个 AI 有了贴以后呢，就说能走成两分，白棋就可以接受。问题是，当他靠的时候，黑棋肯不肯打这个？他有没有可能接这个？ 这个就走起来就很多手了啊。经过一番的，哎、这个是吃啊。 经过这么一番折腾啊，这这手术非常多了，下成这样是一个转换。那么说是认为黑棋好的多了一点儿啊。嗯，我个人的判断呢，应该是黑棋好，因为它方向性啊，这个方向性对于黑棋来说是可以满意的。而且最最关键的是这个先手是在黑棋手里，他提了，他在立。 黑棋在这边尖一个，这个巨大无比。那白棋呢？你这一侧的话，你也得补一手棋。那那又黑棋又争个先手，所以这个结果肯定是黑棋满意。回到这个尖，它断跳。说实话呀、啊，这个关于这个呃二尖高夹这个变化，嗯，其实不需要都知道。就是你像我，我基本上我就是光走那个尖的变化。 就足够足够了啊、嗯！那他给这个跳呢，他给了很多的变化图，咱们仅作为一个脚步攻防的呃，就是说学习这个过程吧。他不能作为一个真正的说是谁也他做不到。你说我我这些变化我都记着了，那不可能，嗯，只是大家了解一下你没说吗？你看我下这我用这个二尖高夹这、那个。 跟那个七下呀，就下很多盘了，都无数盘了。就是就拿我上次讲完那以后，我自己就上去实战下的，就是这样。他没有几个能够就光知道个基本型，后面五花八门，什么样的下法都都走出来。基本上我我吃亏概率很小。以前的时候呢，我基本上一看有点头大，我都忘了怎么下了这个棋。所以呢，哎，我当时咋赢的我都反正赢的不好。 那后来我就是那期我录完节目，我再下就基本就没吃亏，所以基本上大家都是这种，呃，一瓶不满半瓶子晃的居多啊。那这个靠上去以后就这个，我在新浪没尝试过，不知道新浪估计新浪更满，新浪可能也不能说更满吧，因为新浪风格不太一样，嗯，反正都差不多，水平都差不多。这一挤呢，说这个棋啊，这个黑棋不行。 呃，这个棋呢，不断选择尖呢，好像是慢半盘啊，这样可能气上不太行啊，慢半盘这个不行。但是稍微有点棋力的棋手啊，嗯、呃，咱们的爱好者应该会发现这里有铺的。 大体上就是这样啊。那这个结果呢？嗯，依然是这个白棋卖一气。我们回到这里再看一下啊，就是说提了力，他搬的时候铺一个。 这算是比较顽强吧，但是呢，他说了这是打劫双活的结果，那那还是不行啊，下成这个结果，嗯，白棋也是不能接受。我们回到回到这里啊，他搬的时候呢，黑棋、白棋还有这个，还有这个，再来扑，这么下。 这么下的时候，这个黑棋要小心。黑棋下下棋，如果是选择提，肯定不行。但是选择提呀、啊，他是走这个，走这个弯以后呢，这个结果啊，就是双活了。那那扑的时候怎么办呢？先冲，然后再来开劫。他倚仗了这个劫，还有这面还有个结。 这两手棋才可以把这个白棋哎打爆啊，所以这样的话呢，这个变化就是说，就说明跳啊不怎么样。总体来说，跳的结果都不理想。除了这个一开始我摆那个变化，就是说是一个呃近似于转换吧。我再把刚才那个再重复一下，我想可能因为摆了一些变化比较多了。 大家可能稍微有点迷糊啊，我再把这个走一遍，就这个，就这个，这个呢，如果是形成了一个两分所谓的转换呢，那还好。他剪断接这个，就到这儿。这个时候他如果不选择吃，呃，他选择粘的话呢，这个白棋实际还是不利。 这就结论，如果他吃这个，允许这个呃黑棋白棋长一手棋，就把这吃干净，那那就算是两分了。所以呢，综综上所述吧，就说这个跳，最终的结果啊，多多少少还是这个白棋不易。所以白棋呢，我的实战就是百分之百就这个，没有没有第二选。那么下这个的话呢，他就是封锁了。 这是一个变化，那这个变化我觉得白棋是可以接受的，就变成这样。如果像这样呢，是双方都可接受啊。因为跳六子棋呢是震啊震，呃几咱不知道，他写就是 zin 推荐的。那么我跟震呢以前下过，我第一次跟他下我还赢了，那时候是震六，我跟震六下赢下来了。 但后来越来越不行，越下多了越输越多，后来干脆一点机会没有。要知道 Z 六的时候吧，其实也挺强了。那个真六，我那个，因为我说我这个我这个电脑的配置是很高的，我的内存是当时啊是达到八个 G 啊，八个 G 以上，CPU 是 i7，所以呢这么高的配置，当时我对 Z 六我能赢下来，我觉得就很不错了。嗯，但到后来就不行了。 实际上，这就是就是夜六啊，还得说很强的夜六，跟下都不开胡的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第一次能赢下来，但后来就就彻底彻底完了。呃，那好，咱们接着往下看啊。那这里面呢，他如果是选择尖，他选择尖啊，这里他选择什么呢？他选择就正招鹰手势是这个。 另一个，另一个的话呢，这时候考验白棋的时候到了。白棋的下棋啊，也非常古怪啊，这手棋非常非常古怪。就这个，这个确却,却,却是正招。如果这个不看的话，恐怕谁也不知道，是吧？他见这、那个，然后再来压，再来压。嗯、呃，再来断 变这样，这个结果呢？评论呢也是黑棋满意，这这挺明显所以呢，呃，这里面哪边走不对呢？就这手棋，这手棋呀、啊，跳路跳这个才是好棋。这是双方的拉锯战。 那这都不是重点了，咱们重点在这里，就是说黑棋啊，通常来说呢，面对这个跳，挡住的可能性很大，然后再来剪，这个就是实战经常会遇到的一个变化。我下了很多盘都是这个结果，但新浪下很多盘都是这个结果。到了野狐好像他们都走不对啊，走不对的话呢，嗯，总体来说还可以，效果还可以，就这样。 这个结果啊，是黑棋不妙啊，黑棋不妙。好，咱们接着往后看啊，他不打呢，他并，他选择并，他并的话呢，黑这个白棋依然是走这个非常诡异的一手棋，那他来打这个，这都跟前面没什么区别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先交换一下，这都是这个白棋。 做活之前该走的变化都走到它，然后再来把这一做活，这个次序其实很重要啊。走成这样以后呢，它肯定它也得忙活。好了，再一飞，这样的话呢，呃，也是黑棋不利的。呃，好，那今天的内容呢就是这些了。这是所有关于这个上海帮这个二间高夹的变化介绍。谢谢大家观看。呃，还是希望大家多多点赞。